我在叫你后面那只猫。在街边流浪的两个小女孩。其实是刚吃完播，然后拍了一张照片，然后就准备走了。排练完了，第一次在上海的舞台上排练，才发现这里有这么矮的门，我的天哪！大长腿长得有两米，哎，确实，哎，看这个大长腿，哎呀，这张，走吧。It's hard for me to blame when you were a little less, oh yeah. I'll try all the things. 试的是衣服。第一次穿这么新鲜的，哈哈。今天是六一儿童节，打扮美美的去迪士尼。你这个头还是我弄的。嗯，谢谢通理师。我自己也编了辫子，然后自己加了夹子，好吧，多可爱！那红色你可以夹吗？嗯，夹的好看吗？是挺红色的，还行吧。Hello。我真是太可爱啦！Hate to see you with someone new. I'll put a curse on you. And you're looking better now. You're looking better now. I love the sky. 什么意思？这个地方是不是只有痛不开的单啊？什么意思？有人能帮我报警吗？来看演出喽！你看这个小姐姐，我是你可以，这是酒楼，老板回到家，这是酒店表演。
You broke my heart just for fun. My loving just left me now. That is a掉了一颗，为什么这个镜子这么矮呀？它是为小朋友设计的吗？啊，天呀，我的头怎么这么大一个？你看，好圆呀。我这也挺可爱的，但是它有点太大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噗噗。其实口红不多了。
goes on and on. Wish I could turn it off and it would shut up.当问我是不是只猫，那么明显是只狐狸，他竟然说我是猫。更可恶的是，心路竟然说我像两个大鸡腿儿，哪里像了？这哪像了？这不就是狐狸耳朵吗？哪里像大鸡腿儿？这个头发拆了之后怎么这么好笑呢？唱的像什么？像蜜蜂？不知道怎么形容。头发拆完了，就是说我的头发它非常有自己的想法，你看非常的坚挺哦。现在的头发好多呀，满头的头发，真不错，发量王者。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啊。我给你手下我手吧。你听我的。请看一眼。好，我的椰奶。真甜呀，真甜呀，土豆椰奶。还有糖果，还有好吃的可爱的脸，好精致呀，鸡糖果，还有冰淇淋，小冰淇淋。圆的头啊。
好，最后一天回去啦，回家戒烟来了。我刚出来逛这家戒烟店了，我怎么这么慌呀？因为那是黄色的。然后抱了一个大的包子，哭了。延误了将近四个小时，对，延误了四个小时，终于可以出发了，朋友们，终于登机啦！然后就是广州见。想不想呀？一周不见你的围兜变成这个鬼样子了啊！你的公主裙啊！背了个包是吧？啊，嗯，你要去哪？背了还去哪？拜拜。